你要吗？红菜我最怕吃的，不哎，地瓜叶也是我最怕吃的。这个都不要。好。这是我们食物森林的环境，里面有老人家，还有年轻人们一起经营共学，然后会在这边种花、种菜，然后种一些植物这样。哦，这边有很多不同的菜，这边是葱跟韭菜，还有无花果。然后前面的地方还有种一些花花草草之类的，看现在有长辈们在那边浇水。这些是叫什么？这些都是要浇，对。这些叫什么？啊？这叫什么？这些植物。森林，这里是食物森林。来，你接手来。现在你浇那棵是咖啡树，好，你就这样浇过去，走过去一点就好了。哎，对，你走过去没关系。现在要浇的是咖啡树。哦，这棵是咖啡树哦。那棵是咖啡树，对。整个顺着浇过去哈。然后这个是那个上面有牌子，都有写名字哈。大家都有写名字。写名牌，每一个树的名牌，有的我搞不清楚哈。这个不知道是什么哎。现在我们要浇的是这个姜黄。姜黄。哦，哎，有茶叶。现在是下面这边是茶叶。对，茶叶。前面的是白玉蝶，对。这个是白玉蝶。赞。然后你现在浇的这个就是咖啡了。现在浇的就是咖啡，没错。种的好茂密。然后再来要浇什么？这个是 A 菜。葱 A 菜。刚刚浇过，不要再浇了。浇过去，这边顺拍过去就好了。那现在这是什么？你下面这个是什么？这是色柑。没有听过的植物。很特别，真的很特别。那这个嘞？这是什么？好，赞！你就直接进去拍啊。这是花哎，满满的花。哦，那边是蔷薇啦，刚刚教的这边是蔷薇。然后这边是什么？桂花。欸，很大一株哎，这个桂花很大。加一些就好了吗？好了。然后你看那边有绣球花。